好的爱情果然滋养人啊！大耶稣对于不忠支离破碎的婚姻敢于舍弃，对于新的追求敢于接受，对于新的婚姻敢于公开，他才拥有了今天的幸福快乐。他的幸福可以说是自己争取的，每一步都需要勇气，把握人生每一次转折，好的决定都会迎来好的夫妻。 属于大 S 婚后第个人人爱秀来了，首个和老公一起的杂志封面获得大家的力挺。大 S 举君夜婚后首个杂志封面造型大胆前卫，夫妻互动很甜蜜。镜头之中，李大 S 状态非常不错，并且整个人的韵味显得很强。而老公大 S 则走的是年轻且欧巴成熟绅,绅士的路线。 这是他们夫妻在婚后第首次合拍杂志封面，所以给媒体带来的冲击力也非常不小。拍摄时，大 S 的气场气场十分强大，几乎每张照片放上去都霸气十足。而他们俩合拍一组搭配，非常的高档，整体形象高级感十足。在搭配的时候很有时髦性，幸福感满满，非常令人羡慕。 和鞠婧祎在拍照的全程中也显得格外的奈何和谐，一身睡袍做穿搭单品，整体看起来格外的随意，但是有满满的超味。不得不说，两个人都是时尚大人呀，连这样如此高难度的单品也能驾驭得如此好。随后，工作室又放出了两人拍摄时候的花絮视频，整个过程互动也是相当欢乐。 具俊业亲手喂大 S 吃爆米花，喂完就冲日帝看着妻子，两人相视而笑。紧接着两人一起看向镜头，都笑眯了眼睛。能和自己爱的人生活，还能一起工作，是一件非常幸福的情。拍摄的工作人员透露称，大 S 说自己的裙子太装的时候，具俊业直接把大 S 整个人都抱起来了，好宠溺。 娱乐博主娱乐观察加油杠铃也发文赞叹，站在老公边上的大 S 少女感太强了，就像二十多岁的姑娘似的。好的爱情果然让人啊，大 S 又回到和王小菲结婚前的模样了。 除了这些包甜照片外，大野在接受采访时也好好秀了一把恩爱，几乎将他和具俊晔之间的婚姻细节都曝光了出来。对此，大野也表示：“从小到大，我的人生几乎每天都充满了恐惧，不管是原生家庭，还是后来我自己组建的家庭，都有各式各样的压力与包袱在我身上。我像个战士一样每天去面对，但是遇到欧巴之后，一切都不一样了。” 他更表示，如果人生有泡马灯，脑袋里一定是浮现欧巴的脸。全片访谈尽是真实不造作的告白，让无数人动容。关于婚礼的问题，大 S 表示没有婚礼是自己从少女时期就向往的仪式，朋友家人一起吃个饭就够了。大 S 和具俊晔再一次分享了他们的爱情故事，让人印象最为深刻的是两人的婚戒的由来。 原本以为他们是找的专业的纹身师，原来是具俊晔亲自纹的。据悉，具俊晔的身上还纹了一个唇毛，上面还有台湾的警卫度。这样的秀恩爱方式真真是创意十足。如今夫妻结婚已经过去半年的时间，但对于这一对夫妻来讲，秀恩爱的时候才刚刚开始。 虽然大家都期盼找大也稣能够付出，但此前小耶在接受采访时表示，大耶稣不想和外人有直接接触，想要过低调的生活。不过，小耶稣也透露了姐姐和杰夫恩爱的日常，表示两人在家里，大耶稣去哪都是有菊君也倒着去，就连上厕所也不例外，动的女孩子们的心思，懂得照顾她们的小心思的男生真的很加分。 其实大家都能从最近的照片看出来，大爷真的是很享受目前这段婚姻，过得很幸福，整个人的状态都比之前还要年轻。他真的过得很通透，真正为自己而活。 不说其他，能在这个年纪还嫁给自己年少时候的意难平，是真的很、的很有勇气。相比现实中有多少位女性还在鸡肋的婚姻中痛苦挣扎，勇敢去爱就已经很牛。也希望所有女性都能有自己想要的幸福人生，敢爱敢恨。对此，你怎么？